译者苏永耀台北报道，蔡总统今日接见海地共和国参议院议长赖作居访问团，出城致欢迎访宾远道来访，并盼未来透过各项合作计划不断提升两国伙伴关系。总统并邀海地总统摩伊士访台。总统致辞时表示，台湾和海地之间的互动非常紧密。两周前，他与库珀大使会晤，恭喜海地大使馆今年获得金商奖。从这份成果可知，海地十分重视台湾，积极推动两国经贸关系。他十分感谢大使馆的协助与付出。总统进一步指出，除了经贸交流，近年来台湾和海地在基础建设、农业、教育及公卫医疗等领域的合作均已获致丰硕成果。此次赖作居参议长率团来访，更促进两国国会交流。对于海地长期支持台湾参与联合国以及国际民航组织等国际组织，尤其在今年9月的联大总辩论，摩伊士总统亲自为台湾发声，展现出两国友好情谊。总统也借此表达由衷谢忱。总统强调，台湾和海地有超过60年邦谊，是彼此的坚实伙伴，希望未来持续加强交流，透过各项合作计划不断提升两国伙伴关系。他也期盼摩伊士总统能来台访问，进一步加深两国情谊，并请赖作居参议长向摩伊士总统转达台湾的问候和邀请。